你认识我最好的朋友。烦死了！有人说过你的小腿腿肉是软的，软软的毡房，软软的床垫，软软的豆腐。豆腐不耐煎饭，豆腐烫到了不给烫，豆腐软软的是谁？你这是我最好的朋友。豆腐满天飘飘飘，豆腐居然会出这么豆腐，那要是梦里看起来肥了，因为我是日本人。豆腐糖到大金币多，豆腐做这么黄糖，豆腐那紫金太嫩，豆腐你是他的货。喜欢吃吗？豆腐，这是太特别吗？豆腐，太有味了。